声明，儿子2015年公开认爱后一直低调交往，过去时常被拍到私下约会，甜蜜的感情羡煞众人。近日金宇彬在个人社群贴出逛街照，只见金宇彬穿着休闲私服，就算打扮随意也镇不住男神的帅气。不过往后滑一滑，没想到竟然出现好兄弟李光洙，两人各自背了一袋战利品，虽然都戴着口罩，但超高挑身材很难让人忽视，存在感超强。由于金宇彬身边不是女友申敏儿，这系列约会照曝光后，就让粉丝笑亏李光洙为何在这，笑翻大票粉丝啊！